1989年5月19日凌晨，北京天安门的夜空混杂着焦虑与希望。一个瘦削苍老的身影出现了，脸色比夜色还要沉，声音在吵杂中颤抖又坚定。我们来得太晚了，对不起同学们，你们还年轻，来日方长。那一刻，他的眼眶红了，很多人也哭了。那一夜成了他政治生命的绝唱，因为中共的回应是枪声，是坦克，是血洗广场。真心的代价换来的是16年的冷宫软禁，孤独而亡。时至今日，中共媒体播报新闻还是不敢提他的名字。为什么？因为他选择了良知，放弃了权力，不愿与中共同流合污。在纪念6·4的日子里，我们怀念这位此心光明的老先生赵紫阳，一个真正想改变中国的人。他虽身体上成为中共的囚徒，但精神上却赢得了真正的自由与美誉。赵紫阳早已走远，带着未尽的梦，也给我们留下了思考。为什么中国的改革者总是没有好下场？如果当年按照赵紫阳的道路继续走下去，中国会不会变成另一种模样？中国什么时候才能真正走上民主自由的道路？观众朋友，您觉得会是哪一天呢？如果那一天真的来临，相信紫阳先生一定在9天含笑了。你好，这里是希望世界识海秘辛，我是云天。6月3日的晚上，赵紫阳和家人在院子里纳凉，听着外头枪声密集，一声声像敲在心上。他心里清楚，这场悲剧已经收不回了。在权力场上哪有中间地带？当他拒绝背书开枪时，选择了跟年轻人站在一起，注定就占丢了前途，也占丢了自由。之后中共大佬们开会，分裂党支持动乱的大帽子就狠狠地扣在他的头上了。赵紫阳不服，当着全体大佬的面撂下一句：我不同意，我不接受。但谁在乎？没跪没求饶，不写悔过书，这就够了，够被彻底封杀，够被丢进历史的小黑屋。后来有人去探望过他，赵紫阳的老部下姚坚富曾向美国之音透露，2004年3月他到赵家探望，临走时随口说了一句：中共历任总书记多是以做违心的检讨，承认错误而告终的，下台的。但是历史上只有2位总书记不是这样的，一位是陈独秀，一位是您，没做过违心检讨。当时老赵正吸着氧气，听到这话，猛地把氧气管一拔，站起来走了2步，走到姚的面前，指着他鼻子笑问：是你说的？李锐说的。李锐曾是毛泽东的秘书。确认之后，赵紫阳忽然2手高举，仰头狂笑：陈独秀，陈独秀。那一笑有点自嘲，有点欣慰，也有点孤独。陈独秀是中共创始人和第1任总书记，他曾对这个政党抱持无尽的幻想，到头来发现这个组织只听命于苏共，净干些偷鸡摸狗的事儿，才知道自己是上当了。说起来，赵紫阳还险些被安上一顶更大的黑帽子——美国间谍。原中国经济体制改革研究所所长陈一姿、副研究员程小农都曾向香港和美国媒体披露了这事。邓小平心狠，但也心虚。6·4屠城后，邓小平知道这事儿搞大了，国内国外的骂声铺天盖地，于是派人编了一个故事。时任公安部长王芳就拿出一份绝密报告，大意是赵紫阳和索罗斯勾结，是美国中情局的特务，要颠覆中共，颠覆国家政权。这套戏码差点上演成功，
连绝密文件都发到了正省军级，但不知道在哪个环节走漏了风声，索罗斯本人急了，直接写信给邓小平，我开基金会是为了帮你们改革开放，不是搞间谍活动，还派了律师飞到北京。邓小平一看再闹下去怕是要自爆内幕了，只好灰溜溜地收手了。就这样，赵紫阳逃过了美国间谍这顶帽子，但也彻底被打入了冷宫。他曾写过无数封信给江泽民，请求解除软禁，劝中共重新评价六四，每一封信都像石沉大海，没有回音。中共的内斗向来惨烈，有港媒披露，1988年一个大雨滂沱的夏夜，赵紫阳家出了件惊悚奇案，老爹老娘的祖坟居然被人连夜挖了个底儿朝天，墓里本来没什么陪葬品，结果传出来这事不是为财，而是有人搞邪门操作，专门下咒施法，巫蛊一套走流程。后来公安部派了个副部长带队来破大案，当地县里管治安的副书记都吓得腿肚子直打哆嗦，但查来查去，最后结论是破不了，算了吧。赵紫阳本人也选择低调处理，恐怕是有难言之隐。坊间传说这事儿背后是四川帮干的，因为挖墓人都是四川口音，毕竟当年还流传着一句话，一山不容二虎。有了四川的邓小平，哪还能让河南的赵紫阳出头？结果隔年8964一报，赵紫阳果然被迫下台，最后郁郁而终。有人感叹，这赵家的风水真是被一锹一锹给挖没了。赵紫阳下台后，常常独自坐在小院里晒着太阳发呆。他或许想起了那年天安门广场上那些年轻又灿烂的面孔，也开始反思过往。他的前政治秘书鲍同曾委托前毛泽东秘书李锐的女儿李南央向美国之音透露，赵紫阳想了这些事情：我们不是共产党吗？我们共产党不是要改造中国、改造世界吗？为什么我们不能自己改造自己呢？我觉得中国的问题没什么了不起，就是容不得不同意见。只要能保护不同意见，中国一切问题通通解决。我看建党100年的第一件事，应该说向被中共整死表示歉意，这样建党100年就有纪念意义了，不是敲锣打鼓说我杀多少人取得了伟大胜利。鲍同认为，在赵紫阳担任中共总书记期间，全力推动中国走向经济和政治自由，那段时间是中国大陆1949年以来政治上最自由的时期。那时没有一个人因言获罪，但他低估了2样东西，一个叫利益集团，一个叫保守势力。党内老人们皱起了眉头，你小子想拆谁的命根子？所以他终究逃不过中共内斗的刀光剑影，他的经济和政治改革无奈被淹没在血泊之中。2005年1月16日，他与世长辞，没有铺天盖地的消息，没有国葬，没有挽联，只剩下北京冷冷的冬天和一家人静静守候。多年后，赵家的子女在香港媒体发文，写下了父亲最后的信念：办不了事儿，权有何用？天下是大家的，我们是为大家办事儿的，我们欠老百姓太多，我们正在还债。一句正在还债，道尽了他一生的选择，也道尽了他的结局。鲍同表示，紫阳有2件事情大彻大悟。哪2件大事呢？除了刚才讲过的8964，还有一个就是文革。文革爆发时，彼时的赵紫阳正是广东省委第1书记，一个响当当的大官，但一夜之间，走资本主义道路的当权派、地主阶级的孝子贤孙等大帽子齐刷刷地扣下来了。在革命小将们的振臂高呼中，赵紫阳被拉上台，被斗得一塌糊涂，免不了受尽皮肉之苦。
还牵连家人也未能幸免。他和夫人梁伯奇还有2个16、17岁的子女都曾被下放劳动。但文革中赵紫阳可没白挨揍，他有了第一次的反思和觉醒。文化大革命的时候，我当广东省委书记，人家斗我斗得很凶，而且斗得不讲道理。为什么呢？我想了一下，我们斗别人也斗得很凶，也斗得不讲道理，所以人家要斗我们。赵紫阳还说，全国人民都是受害者，人都变得没有人性了，都是兽性了，这还不是受害者？最后毛泽东的老婆也成了受害者，变成了反革命，弄到最后毛自己也是受害者。他怎么是受害者？因为他变成了反革命的家属了吗？全中国人当时10亿人，包括毛泽东，都是受害者，都是党的理论的受害者。我们党的基本理论有问题，我们党的斗争哲学是错的。鲍同认为这是紫阳文革后的大彻大悟，他找到了根源。赵紫阳的老部下《炎黄春秋》杂志前社长杜导正也曾撰文说，紫阳说过他过去很左，确实在反右派、公社化、大跃进、反右倾、农村社教等等极左性质的运动中，赵紫阳并不消极，但是文革10年让他的人品觉悟有了大的升华。文革过后，邓小平复出主持工作，赵紫阳也重回政治舞台，被老邓派去救火自己的家乡四川。当时的四川是个什么状态？这个自古以来的天府之国，被共产党各种折腾后，老百姓的家里都揭不开锅。在鲍同作序的一本书中，赵紫阳在四川讲述了他让人吃饱，把人当人的那段往事，成就了从党性向人性转折的赵紫阳。赵紫阳到了四川后，不是向中央表功，这里的形势一片大好，而是向中央告急，这里实在缺粮。他宁冒政治风险，也不愿饿死人。他后来表态，农民种地得让他们自己做主，于是包产到户的试点遍地开花了。山上的地包给农民去种，自家种自家收，谁种谁吃，种多吃多，种少自己饿肚子。不过呢，怕上头有人挑字眼儿，文件上还是写得斯斯文文的，没敢直接说包产到户，换了个温柔点的说法，包到户，或者按常年产量包到户。但老百姓不管你文件上怎么写，只知道这下我们能自己种地了，饿不死了。结果呢，农民们干劲十足，粮食一茬比一茬好，连四川山沟里都流传着那句民谣，要吃粮找紫阳。可见赵紫阳在民间是什么地位，这才妥妥的是人民的大救星啊！别人眼中的革命是口号和斗争，赵紫阳眼里的革命是一口锅里能不能多熬出一碗粥来。赵紫阳在四川还干了一件大事，这事还得翻回到文化大革命那会儿。1968年，四川阿坝地区的两派群众打起来了，本来就是一场地方武斗，结果支左部队对一边拉偏架，另一边的人急了眼，打着打着动作就明显越位了，砍电线、拆桥梁，最后还骑着马冲营。部队火了，直接机枪扫射了45条人命，还不算一堆伤的。事情闹大了，上面一拍脑门给定性了，叛乱。文革结束后，阿坝州的一位藏族干部杨岭多吉翻了旧账，说这事儿根本就是错案，应该平反。但当时谁都不敢吭声，因为这个叛乱是省委、中央军委、国务院都盖了章的，已经顶到天的事儿，想翻案找死呀。偏偏赵紫阳听了杨岭多吉的汇报后，当场黑了脸，质问之前在民委工作的前官员，这么大的事儿怎么一声不吭？最后赵紫阳总结说，这不是叛乱，应该平反。要知道那可是1978年刚刚走出文革泥沼没多久，谁都想保命，谁都不想惹麻烦，而赵紫阳硬是扛下了这口锅，给那些被冤枉的藏族同胞讨回了个公道。多年后，赵紫阳卧病在床，杨岭多吉去看他，
赵子阳还记得这桩往事，低声说了一句：我一直记得你那句话，为什么内地武斗叫造反，民族地区武斗就叫叛乱？讲真，这些都是些听起来没那么惊天动地的小事儿，但就是这些小事儿，让老百姓能吃上饭，让普通人被当成人看待，在那个时代简直比什么雄才大略都要了不起。正如鲍同所说，赵子阳的品格是把人当人，由此而来的智慧也不过是把常识当常识。不过这些平凡的品格和智慧在中国人中间，尤其是在政治家中间却是难能可贵的。看来这种平凡到了那个疯狂的年代，反而成了最稀有的珍贵。最后我们再回顾一下赵子阳的原生家庭。1919年10月17日，在河南滑县一个黄沙铺面的农村小院里，赵子阳咕咕坠地，原名叫赵修业。在赵家兄妹的纪念文章中回顾了赵子阳的家世。我们的曾祖父和祖父都是乡绅，以后来的称呼叫做地主。先父晚年说就是农民。赵家是一个3代同堂一起过日子的大家庭，虽然祖上勤俭到极致，但先父是长孙又是独子，有时会得到曾祖父赏的白面馍馍吃，曾经还被允许过蘸着白糖吃呢。大家也许都会猜想，这男孩将来会是个自私懦弱的人吧，但是常识是会捉弄人的。先父后来居然成长为一位具有悲天悯人、天下关怀胸襟的人。他看不得别人受苦，对剥削压迫有着本能的仇视。他看不得不公不义，对苦难人权有着天生的敏感。赵子阳的父亲赵廷斌为人豪爽，乐善好施，在当地深得民众爱戴。他后来勉强支持了儿子跟着共产党闹革命。不料土改时，当地农民却拿他开刀。在一本《赵子阳传》中，曾有赵父曾在土改的疾风暴雨中丧生的记载。对于他的死因说法不一，有人说是被气死的，有人说是被打死的，有人说是被枪决的。不管怎样，他是没逃脱被共产党迫害的可怜的老父亲。在那个曾经兵荒马乱的动荡年代，赵子阳拿起笔杆子，也扛起枪杆子，一腔革命的热血都抛洒在追随中共的道路上了。他不小心上了贼船，从此也就把自己的命压在了共产党这张赌桌上，注定是满盘皆输。一代改革巨人就这样被故意遗忘了。但赵子阳倒下，历史却不会倒带，只会等待下一个敢于说真话的人。观众朋友，我们开场提出的问题，您现在有答案了吗？欢迎留言分享。这里是希望世界识海秘辛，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